消费者涌入业者粉丝专页怒骂，痛批业者早知有问题却不马上公告，不负责任。也有人说实在可恶，不是退费就能解决。消费者这么生气，全因这篇文章。马偕儿童内分泌医师黄世刚分享，不少医师发现门诊多了许多两三岁幼童，女生乳房提早发育，男生也长出乳房，甚至有三岁多女童出经提早报到被带来求诊。追查之下，问题出在都使用同一种产品。就是这一款美妆团购知名的修复霜，业者发声明坦承，因制造商生产流程疏失，误用错误原料，导致含有不当成分，三个批号全面回收并接受退费，验出来的就是早已禁用的雌激素成分啊，已经禁用了很久了。所以说呢，那我想一般啊，这个有经验的这些化妆品的这些研发师啊，或者调配师啊，基本上这成本是不应该去加进去的，而且也不会去购买这样的一个成分。哦，那来使用在化妆品中，因为这已经是一个违禁哦，很明确规定啊，不能使用的一个成分。雌激素早就禁用，导致修复霜原本用于儿童是帮助改善青春痘异位性皮肤炎，结果适得其反。而成人过去雌激素添加在洗发精，改善雄性秃也帮助抗老，但因经皮肤大面积吸收，长期使用有严重副作用，全球禁用已是趋势。有关雌激素是不得添加于那个化妆品中。对，然后违反者可以依《同法》第22条开处2到500万的罚款，然后不合格品要下架回收。卫生单位展开调查，违法添加禁药最高罚500万，而业者过了一个月才公告，是否涉及违法还要调查。进行五零信徐伟成采访报道。